1950年秋天，中央音乐学院的杨荫流教授和曹安和研究员，这两位同是无锡人的音乐家，打算用新进口的钢丝录音机到无锡录取一部分道教音乐用于研究，顺便为无锡民间艺人瞎子阿炳创作并演奏的作品录音。阿炳出身于道门，从小学习道教音乐。这张阿炳的照片来自于当时日本军队占领无锡期间所发的良民证，它是阿炳本人一生中照过的唯一一张照片。1950年时，阿炳虽然还身为道士，但早已不再演奏道乐。从20年代他成为街头艺人后，演奏的多是他自己创作或改编的民间音乐作品。这位出神的演奏阿炳名曲《二泉映月》的老先生名叫黎松寿，当年就是他一次偶然的演奏这首曲子，才引出了一段关于阿炳和音乐的千古佳话。大约1949年一个春天，我们南京古林寺音乐院通过杨荫流先生介绍，我跟这个雷天武先生的大弟子徐世作教授，经受一个雷先生的十大二胡曲子的辰光啊，有一天我去外口。我为着这个天，这个冷，我来了外头，个是淋我淋我睡去。无意当中，我拉到个阿炳个爷爷个儿子，因为当中个自然的个几句哆啦哆咪咪那种。那主要是帮人们说噻，你这曲子叫啥名字啥？我说，你这曲子很多名字个，是我的无锡一个马尼个女人拉个。是啥人那个啥？还是阿炳吗？那光对当杨荫流先生来往这里走出来的，你的儿子来讲光。阿炳啊，都啊是我个皮部先生，都啊我的阿炳三年不可见了，而且我八年抗战在内地，都进来情况那哈，我说这个身体嘛，现在越来越不灵了，而且经常吐血，搿么都是你看我前辰光先挪到一个二胡曲子啊，先挪到几部小屋来，这样来两年如果有阿哥有个录音机进来辰光，这些想法就挪到老屋来吧。1949年是中国迎来新世纪的一年，这年10月新中国成立，第二年无锡也将解放。正当杨荫流、黎松寿期盼得到一台钢丝录音机时，近在咫尺的无锡电台却拥有这种当时较为罕见的机器。然而1949年初的阿炳却在为生计而犯愁。一年前，因为他自编自演了金圆券害煞老百姓的说唱曲，被地方官员以破坏国库金融政策为由，勒令阿炳不准再在公开场合卖艺，并将有长期吸食鸦片习惯的他强行送入戒烟所2个月。从戒严所出来，阿炳已是灰心丧气。
从此结束了上街卖艺的生涯。这时他已经55岁了。不再卖艺的阿炳没有钱再吸食鸦片，他犯瘾时就摔东西，连乐器也不能幸免。阿炳失去乐器还有另一种说法，由于琴上的蛇皮和琴弦被老鼠咬坏，在当时有一种观念认为，乐器被畜类所毁，那就是天意不让乐师再操此业。阿炳一共活了57个年头，在1950年，也就是他去世的那年9月之前，他的音乐仅仅限于当地人熟悉，大家也并没有把他当作了不起的艺术。阿炳和几乎所有的人一样，不会想到在他生命的最后3个月，命运之神竟然垂青了这个又穷又瞎的民间艺人。我们这次在洋山街，因为是阿炳啊，因为哈子阿炳啊，最近1-2年里向啊，身体越来越不灵了，每况愈下。如果再愤怒都给你这抢劫下来啊，将来恐怕会造成一个损失，要比难挽回一个。反正是李松寿说你非得要听那个。他怎么好，你不信嘛你就听。那杨山呢，考虑这一下都同意了，那个一好，隔几年去到阿炳录音呢，阿炳耳闻不灵，那么我就去他家不耳闻，家中耳朵是两个岁，离了2年前我就录音。当时那些为阿炳录音做准备的人们，谁也没有意识到。即将开始的这次录音将在中国音乐史上留下重重的一笔。据当地熟悉阿炳的音乐行家回忆，这时的阿炳在乐器演奏上已不如以前，他的巅峰状态约在40年代初期。这个无锡街头的流浪艺人生于1893年，他自小从父亲和众多道士那里学习乐器演奏，打下了扎实的音乐基础。当年阿炳的父亲，无锡城中一所道观雷尊殿的当家道长华清河，和一位在店里帮佣的寡妇秦嫂因相好而同居。一年后阿炳出生，由于道家的清规，父亲华清河与阿炳以师徒相称，而没有明媒正娶的母亲秦嫂则在阿炳4岁时被同族逼迫而死。作为道士必须精通音律，有铁手琵琶之称的华清河自然将雷尊殿经营得红红火火。在我们无锡的道士，可以说江南的民族音乐、民间音乐，大部分都保留在这个道士的手里和道士的脑子里。那么道士跟和尚有一点区别，道士不是依靠念经，不主要的不是靠念经，而是搞音乐。阿炳26岁时，父亲华清河因病去世，这年是1918年。阿炳正式继承父亲的衣钵，成了雷尊殿的新当家。到这个辰光，是真漂亮的，潇洒的，最在是各个玩这个车舞，去各个。去到这虎雷上收去了，眼睛弄瞎了，那么中在你手上这个鸦片瘾的嘛，那弄得这潦倒不哭，你不记你，所以从一个雷震的一个当铺到是对人工
一个前头冒唱个了得不可的哈子阿炳。三四十年代的无锡人对这两个步履蹒跚的人是再熟悉不过了，那就是阿炳和他的老伴儿崔弟。瞎眼后的阿炳上街卖艺，起初是由一个乡下远亲家的小女孩搀扶着，后来崔弟取代了小女孩。崔弟姓董，前夫去世后只身到无锡帮佣谋生。他又干又瘦，常年穿一件缀满补丁长过膝盖的大褂。阿炳与其他的乐师不同，他不是坐着拉琴，而是边走边拉。不拉琴时，阿炳将手搭在崔弟肩头缓缓而行，拉琴时崔弟便用手扶在阿炳肩头，此时二人几乎是肩并肩的行走。这是当年无锡棚下街一带的情景，阿炳常到这里卖艺。当二胡悠远的声音渐渐传来，人们知道那是阿炳正向这里走来，人们会拥向阿炳。有人高声喊着出多少多少钱点他的曲子，此时阿炳神情显得非常得意，如遇知音，阿炳会更加高兴。这时的阿炳和他的听众肯定不会想到，若干年后这样的音乐会成为世界级的经典作品，更多的人会为他掌声雷动，如痴如醉。熟悉阿炳音乐的人说，无锡地处南方，一年四季和风细雨，无锡人不温不火，喜怒不形于色。无锡人喜吃甜食和糯米，所以阿炳的音乐才格外的婉转柔美。这张没有表情的脸庞如同墨镜背后的瞎眼一样深不可测。这个卖艺为生只有三年私塾背景的瞎子道士，他的音乐却能让人感慨万千。阿炳每天上街卖艺，有人看到他穿着破长衫，戴着一副断了一条腿的墨镜出来卖艺，便认为他是叫花子。其实阿炳与一般寄生于社会的叫花子截然不同。后来杨荫流教授在阿炳小传中写道，他是纯粹靠演唱来维持生活，从来没有做出向人乞怜的样子，人家叫他奏他才奏，人家给他报酬他并不道谢，也不争多嫌少。有时人家请他表演，即使不给他钱，他也一样很高兴地奏唱。他一个乐器呢有一个特色，那么他这个弦呢都是接起来的，有的接了一度，有的接了两度，在外面还能够看到他打的一个结，但是就是这样一个破旧的乐器呢，他还是能够拉扯各样美妙的旋律出来。有好多人呢把这一个儿子音乐呢叫做是关门音乐，也有的叫做是催眠曲，他每天晚上一定要听了这个曲子以后，他放在能够坤哥啊。我们现在听到阿炳的音乐，不管是阿炳亲自演奏的还是其他人改编的版本，都会有一种高山仰止的感觉。而在传媒业还不发达的当时，无锡本地人尽管也喜爱听阿炳的音乐，但大家最发自内心喜欢的却是阿炳的说唱新闻，这也是最说明阿炳性格的部分。像前面提到的阿炳说唱《金圆券害杀老百姓》，
就深入人心。可惜当年录音时，由于录音钢丝不多，我们也就无缘听到了。都丁子照呢，都是一说新闻出名的，所以说到从我这里去听，还是阿别说新闻呢，是比上一个三个大哥，老百姓才晓得个人，到下半夜大哥才去听到说新闻呢。说起那个新闻，耍个尊敬。啥风啥雨啥个那个地名都我这开的一个。当年的阿炳就是这样站在一张凳子上说唱新闻的。说起新闻，话起新闻，今早说读上海新闻，东洋鬼子发动主政，昨日夜里枪炮齐鸣，英勇的军队十九路军奋起抵抗外征敌人。在卖艺的那些岁月里，阿炳从来没有登上过真正的舞台，除了走街串巷，就是站在一张由沿途店铺提供的凳子上表演。阿炳和他自称随便拉拉的小曲，到了1950年的秋天，他就要登上世界音乐的大舞台。这只大明钟位于阿炳故居旁不到200米远，几十年来它忠实地记录着时间的步伐。时间已到1950年9月2日晚上7点半，在离大明钟不远的三圣阁，为阿炳录音的工作终于开始。录音的辰光呢，阿炳在问杨生，杨生一个录音哪个装如今啥？杨生都说，你乖你闹，啊，那么都是好的。那么录音机上来了台娘，在卫生上在搞录音机，根据杨生三个导演，这在邵先生是1、2、3呢，阿炳开始了，阿炳露出无尽了，上去两两些电影已经定好了。阿炳在马上拉哆拉发咪瑞，这就是当年阿炳亲自演奏二胡的原版录音。楼拉落是第一张曲子呢，杨三在门头是一张曲子叫啥名字？那阿炳啊都说我没名字过，我是人恶，一个人拉拉过。杨先生都说弗莱克，你拉我个曲子嘛，总归要有个名字了好的啊。阿炳都上牛辰光分开开。那么眼睛闭着，画这个嘞，那杨先生们他都递这根香烟。你们都爱是拿这个香烟。
话吧，这叫儿戏音乐吧。杨三都是我的呢，有这样超级不用鼓。广东音乐呢，有一种三种音乐，一个音字呢，那你改了都，那你那有音三五了，这音三五音啊，这五了，各个也可以音个音，三种音乐的改成工人之音的。那么阿斌老师，好好好，一个问题，再听一个。多大的辰光呢？到大龙广杨生有一次阿扁可以听听了啊，阿扁是真的，哎，杨生真的，一放出来，都觉得是都眼睛大了，都跑了去，来了台面去摸狗抓鸡去，跑了抓鸡去，都听见踩地踩地，都听见一个是牛的声音哇，一个那个是，哎呀，都是杨生一个里向是一个有水气的，上有水气个，啊，激动得不得了，等于站在楼顶当中，都真有可能是抓鸡去不肯放的。这天晚上，杨荫流、曹安和为阿炳录下了《二泉映月》《听松》《寒春风曲》三首二胡曲，全部是一次通过。这一张是录给阿炳顶欢喜的，如果顶欢喜、顶欢喜的一张梅花三弄，但是呢，这个非常遗憾，恐怕这种恐怕公司发给了大陆的一张曲子。据说阿炳会演奏的曲目有700多首。加上许多说唱曲没有录像，杨荫流、曹安和打算在明年假期再来无锡为阿炳录音，但阿炳他已经耗尽了人生，在1950年12月4日，也就是录音后仅仅3个月，阿炳吐血病故了。29天后，崔帝也随他而去。这6首被抢录下的乐曲成了阿炳的绝世之作。1951年，阿炳的唱片出版，立即轰动了全国。1954年，阿炳曲集也跟着出版，这时阿炳的音乐已深入人心，并且飞越了国界，成为许多世界级交响乐团的经典演奏曲目。著名的世界级指挥大师小泽征尔听完《二泉映月》后，感动得双膝跪地，泪流满面。《朝日新闻》专为此发表文章，小泽先生感动的泪。9月25日是录音后的第23天，已成了新闻人物的阿炳在无锡牙医协会成立大会上表演节目。从来都是站着演奏乐器的阿炳，今天可以坐下来为大家演奏了。这是阿炳一生中唯一一次登台演出。